重回节气大典当天，面对奄奄一息、主动把尾巴绕上我手腕的灵兽白狐，我默默抽回手，把它让给了养妹，接着随手一指角落里的劣等黑狼，就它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话音刚落，所有族人都震惊了，只因大家都知道，狐族天生血统纯粹，灵力极强，而这只更是800年唯一的九尾天狐。谁拥有它，谁就会是下一任族长。可我也确实没有撒谎，这一次族长的位置我是一点也不稀罕了，只因上一世，我作为最强的御兽师，悉心抚养重伤的白狐，因为它体质虚弱，不能双修，我用尽灵力，花了7年才终于成功让它接出内丹。可我继任族长前夜，魔潮来袭，混战中我替他挡下致命一击，被卷进魔潮。扭头求救时，却看见白狐夫君搂着养妹，得意冷笑。他亲手挖出我的内丹，送给天赋平平的养妹，又蒙上她的眼睛，温柔地开口：乖，别看，脏。我这才知道，原来他一直对我兴趣缺缺，是因为他早就看中了我的养妹。我惨然一笑，抱着最后的希望问他：我和你结契7年，你对我有没有过一丝真心？白狐没有回答，低头专心帮养妹治疗擦伤。我没再问他，转身以尽数召唤万兽，冲进魔潮。再睁眼，我主动把他让给养妹，他却红着眼疯了。你不是说会一直和我在一起的吗？再次感受到体内充沛的灵力后，我猛地睁开眼，发现自己回到节气大典的台上，指尖的血气正要落在白梨眉心，心脏猛地一抽，前世被撕裂胸口的剧痛隐隐传来，我猛地抽回了手。满堂宾客的祝贺声戛然而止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我悬停在半空的手上。坐在正上方的族长父亲苏振山眉头瞬间锁紧，主位上的大长老更是面露不悦。云溪，白梨温柔的笑容僵在脸上，蓝色的眼眸里满是错愕与不解。怎么了？我不再给他一个眼神，目光越过他，落在了他身后不远处的苏清月身上。他脸上的担忧恰到好处，眼神里的关切真挚动人。可我还是捕捉到了他唇角那一闪而逝的、来不及掩饰的得意。和前世一样，他还以为我是在用这种方式博取白梨关注。看我迟迟没有节气，苏清月缓步上前，拉住我的手，柔声开口：姐姐，你别闹了，今天可是节气大典，别让父亲和长老们难堪。我冷冷地瞥了他一眼，他对上我眼神一愣，立刻委屈地红了眼圈。姐姐，明明白狐是最配你的伴侣，你为什么要在大家面前这样伤他的心？主位上的父亲和各位长老听了，脸色越来越黑。我没有理会，拨开白梨缠上我手腕的尾巴，径直走向平台另一边。那里聚集着这次节气大典上所有未被选中的灵兽，他们或强大，或华美，或灵气逼人。我全部无视，停在一个最边缘的角落，看向趴着的一只不起眼的黑狼。他身上有几道深可见骨的伤痕，缩在阴影里，似乎下一秒就会断气。前世他也是这样无人问津，在大典结束后被当作劣等品随意丢弃。这次和他抬起的冰冷黑眸对视一眼，我淡淡开口：我选他，缔结契约。话音刚落，所有人倒吸一口冷气。疯了！他要对一只随时会死的废狼结契？御兽师一生只能与一只兽人结契，契约一旦成立，那是要共享生死的。大长老林坤也坐不住了，压抑着怒火对我呵斥：苏云溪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放着百年难遇的九尾天狐不要，你要去选那只快死的病狼吗？你是在羞辱整个苏家？父亲的脸色铁青，苏清月脸上的得意再也无法掩饰，几乎要溢出来。而白梨终于按捺不住，他冲过来拦在我面前，低声说：苏云溪，你答应过我的。他红着眼，一把攥住我的手腕，力道大的几乎要捏碎我的骨头。你明明说过，你的契约只会为我而留，我们之间有过承诺的。承诺？我差点笑出声。看着他满脸的背叛与不解，我知道他也重生了。可我只是平静地开口：那个承诺，在你做出选择的时候，就已经被你亲手斩断了。
一瞬间，他脸上的愤怒褪去，只剩下茫然和不可置信。姐姐，你怎么能这么说？苏清月恰到好处地冲了过来，她一把将我推开，满脸心疼地护在白离身前。白离哥哥对你一片真心，你怎么能用这种话伤他？他演得真好，梨花带雨，情真意切。可我却不想再看戏了。我低下头，静静地看着眼前的黑狼。前世，直到死后我才知道，他是如何拖着重伤之躯，从尸山血海里爬出来，只为替我报仇。只是我不解，我和他前世并没有交集，更没有帮过他，为什么他要舍命替我报仇？看他不回应，我蹲下去，伸出手问道：“你愿意和我结契吗？”黑狼沉默地与我对视了良久，就在我以为他会拒绝时，他缓缓低下高傲的头颅，用他冰凉的鼻尖轻轻碰了碰我的指尖。一道微弱的白光在我们之间亮起，随即迅速暗淡下去。几乎是同时，一个名字浮现在我脑海里：墨渊。我知道这是黑狼的名字。契约成了。白离看着这一切，他呆在原地，满脸茫然，不敢相信。我不再理会他，扶起重伤的黑狼，要回屋休息。几乎是在契约完成的瞬间，我感到一股强烈的虚弱感从他身上传来，但好在我灵力充沛，立刻就将源源不断的灵力输送进他体内。眼下忙着治疗伤员，实在没有功夫再去关心白离在想什么了。大典在混乱中不欢而散。白离哥哥，你别难过。苏清月柔情似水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，姐姐只是一时糊涂，她会明白你的好的。就算姐姐不要你，你还有我。余光里，我看到苏清月踮起脚尖，在白离失魂落魄之际，将自己的手贴上了他的眉心。白离浑身一震，似乎想躲，但苏清月死死搂着他。一道比我与墨渊缔结时耀眼100倍的契约之光骤然亮起，刺得人睁不开眼。天狐与族长之女，真是天作之合啊！这才是我们苏家未来族长该有的样子。剩下的人群中爆发出阵阵惊叹与赞许。大长老林坤更是抚着胡须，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我没再回头，扶着身侧沉默的黑狼，在他的踉跄中一步一步离开了这座满是虚伪与算计的大殿。回到我那间僻静的院落，我关上门，将所有的喧嚣隔绝在外。墨渊终于支撑不住，倒在地上剧烈地喘息着。我立刻看到他的毛发下有一道深深的伤口，伤口皮肉外翻，深可见骨，边缘还附着着一层诡异的如同活物般蠕动的黑气，不是普通的刀剑伤。我皱起眉，几下撕开他的上衣，调动体内灵力安抚他。别怕，我先帮你处理一下伤口。他没说话，只是抬起那双黑沉沉的眸子看着我，眼神复杂，有警惕，有探究，但没有反抗。我把手附在他紧实饱满的小腹肌肉上，正想为他驱散这股邪祟的黑气，突然听见他低哼一声，全身的肌肉瞬间绷紧。那道伤口中的黑气仿佛被彻底激怒，猛地爆发出一股阴冷、暴虐、充满了毁灭气息的力量，不仅瞬间吞噬了我的灵力，甚至还顺着我的指尖朝我体内反射而来。我吓了一跳，猛地抽回手，踉跄着后退了半步。我惊愕地看着那道伤口又诡异地平息下去。我呆呆地和墨渊对视，他正用一种极度隐忍的眼神看着我，黑沉的瞳孔深处似乎有一抹转瞬即逝的金色风暴。这根本不是伤，是一道足以镇压上古凶兽的恶毒至极的封印，而封印之下蕴含的灵力，甚至要强过上一世全盛时期的白离。我没猜错，刚刚选中的根本不是什么快要病死的废狼。就在我惊愕时，院门被砰砰砰地敲响了。我皱了皱眉，走过去拉开门。门外站着的是苏清月和白离。苏清月挽着白离的手臂，脸上挂着胜利者才有的恰到好处的担忧。姐姐，我跟白离哥哥来看看你。你没事吧？现在族里都传遍了，说你薄情寡义，性情大变，为了只来路不明的野狼，抛弃了九尾天狐。我怕你一个人想不开。他一口一个为你着想，眼里的得意却快要溢出来。我还没说话，白离就上前一步把我拉出屋子，
俊美的脸上满是痛心和悔恨。云溪，我们谈谈。他试图来拉我的手，被我侧身躲开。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，他急切地说，但你不能拿自己的前途开玩笑。那只狼根本配不上你。现在跟我回去，我们一起去向父亲和长老们认个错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他这副深情款款的样子，真是让我恶心。我的前途，我自己负责，不劳你们费心。我语气冰冷，伸手就想关门。苏清月却一把抵住了门板，声音尖刻起来，姐姐，你别不识好人心。白离哥哥肯原谅你，是你几辈子修来的福分。你看看你选的这只狼，躲在屋里半死不活的，连面都不敢露，他能给你什么？他的话音刚落，一道黑色的身影无声无息地出现在我身后。墨渊站了起来，他黑沉的眸子平静地扫过门外两人，那眼神不带丝毫情绪，却让苏清月炫耀的话语戛然而止。白离的目光也落在了墨渊身上，满脸不屑。他彻底无视了苏清月，目光重新聚焦在我脸上，声音放得更柔，带着一丝哀求。云溪，忘了他，好不好？你忘了他，我们重新开始。以前是我错了，我以后会加倍对你好。说着，他又一次朝我伸出手。就在他的指尖即将触碰到我的衣袖时，墨渊向前挪了半步，高大的身躯将我完全护在身后。他死死盯着白离伸过来的手，喉咙里发出警告性的、持续的低吼：“走开，你打扰到我夫人休息了。”空气瞬间凝固，我被他的说法激得脸色一红。虽然御兽师和兽人结契后的确是以伴侣相称，但上一世白离在结契后对我始终态度冷淡，这么快的进展还是有点不太适应。白离的手僵在了半空中，脸上的深情褪去，取而代之的除了愤怒，还有一种前所未有的惊疑与忌惮。他在忌惮一只普通黑狼。我心中一动，缓缓抬起手，安抚地放在了墨渊的头顶。他的毛发有些粗硬，却带着让人安心的温度。我迎上白离错愕的目光，一字一顿，清晰开口：“没听见他说什么吗？滚开！”白离的脸色顿时变得惨白。我早就料到，苏清月和白离那天离开后不会善罢甘休。果然，3天后，族中年度狩猎开始之前，苏清月特意找到我，一脸真诚的关切：“姐姐，我知道你的那只黑狼伤还没好，不如你跟我来吧。我跟白离哥哥发现了一处山谷，那里的灵兽性情温和，数量也不少，很适合你调养身体，顺便也能有些收获，不至于在族人面前太难看。年度狩猎是年轻一辈展示实力和契约灵兽默契度的最佳场合，拥有出色表现的伴侣会被长老直接提名，成为族长候选人。”他演得很好，好到旁边几个不明真相的族人都对我投来同情的目光。我看着他，心里冷笑。前世他也是用类似的借口将我引到一处绝地，害我重伤，险些丧命。好啊，我平静地点头，安抚地拉住身边的墨渊。看到苏清月眼底闪过一丝得逞的喜悦，他很快掩饰过去，亲热地拉着我。等到了地方，我发现这里偏僻的不像话，四周怪石嶙峋，连风都带着一股血腥味。姐姐，就是这里了，你小心些，我先去前面探探路。他说完，不等我回应，就和早已等在那里的白离迅速消失在了山林深处。我停下脚步，环顾四周。突然，伴随着一声震耳欲聋的咆哮，一头身形巨大的赤血魔猿从林中猛冲而出。它周围到处是被袭击后受伤的妖兽，双目赤红，浑身散发着狂暴的妖气，显然已经被秘法控制，陷入了癫狂。我还没来得及动作，那魔猿便一拳砸了过来，带着呼啸的风声，力道足以开山裂石。魔猿立刻抱住我闪身，我们狼狈地向一旁滚开，碎石擦破了我的手臂，火辣辣的疼。想到他身上还有伤，我在魔猿下一波攻击时，立刻画出灵力挡在他身前。墨渊眼里闪过一丝错愕，很快他拉起我的手，站在我身侧摇摇头：“不需要。”我疑惑，以为他在硬撑，正要劝说，看到了恰好返回的白离和苏清月。因为魔猿一路上已经袭击了不少妖兽的缘故，
他们轻而易举就猎杀搜集了几十块高等兽核，看到我还挡在墨渊身前，勉强地躲避攻击。苏清月眼里露出一丝轻蔑，但还是故作焦急开口：“姐姐，你快到白离哥哥身边去啊，他会保护你的。”他身边的白离看着我，眼里闪过一丝复杂，他画出耀眼的九尾圆形，控制住魔猿开口：“云溪，你只要和我道个歉，之前的事我可以一笔勾销，你也不用再和我闹脾气，选这个废物狼兽，就连这些兽核也可以和你平分。”看着他们两人，我心里冷笑。白离还没发现，因为和苏清月结气，他的灵力和前世相比，已经非常微弱了。果然，被秘法催发了凶性的魔猿，根本不是白离能控制的。下一瞬，魔猿挣脱他的束缚，苏清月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，尖叫着后退。白离也狼狈不堪。混乱中，没人注意到，魔猿再次将目标锁定在了最弱的我身上。他庞大的身躯像一座小山般压了过来，獠牙对准了我的脖颈。我闭上了眼，凝聚全身灵力，准备做最后一搏。然而，预想中的剧痛没有到来。吼！一声与魔猿的咆哮截然不同，却更加原始、更加恐怖的怒吼在我耳边炸响。那吼声中蕴含的威压，让整片山林都为之一悸。我猛地睁开眼，只见一直被我护在身后的墨渊，不知何时已经挡在了我的身前。他全身的骨骼发出令人牙酸的噼啪声，在短短一瞬间暴涨了数倍，变成了一头威风凛凛、散发着滔天妖气的巨狼。墨渊只是随意的一爪挥出，便将那不可一世的赤血魔猿拍得筋骨断裂倒地，一击毙命。整个山谷死一般的寂静。然而墨渊并没有看那魔猿一眼，他缓缓地转过头，那双燃烧着金色火焰的眼瞳死死地锁定了脸色惨白的白离。那一瞬间，我清楚地看到白离的脸上血色尽退，仿佛看到了世间最不可能出现的天敌。山谷里的死寂像凝固的冰，那头不可一世的赤血魔猿像一滩烂泥般倒在不远处，生机断绝。而始作俑者，我身前的巨狼正缓缓转过头，用那双燃烧着熔金的瞳孔死死地锁定了远处的白离。那是一种怎样的眼神？冰冷、暴虐，充满了来自上位者的审判与蔑视。白离脸上的血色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退尽，他整个人都在发抖，比刚才面对失控的魔猿时还要不堪。他嘴唇哆嗦着，似乎想说什么，却只能发出无意义的呵呵声，仿佛被一只无形的大手扼住了喉咙。那不是单纯对力量的恐惧，我看得分明，那是刻在骨子里的源自血脉深处的战栗与骇然。他认识这双金色的瞳孔。白离哥哥，旁边的苏清月显然还没搞懂状况，他只知道计划彻底失败，眼前这只突然变异的黑狼恐怖地超出了他的认知。他的一声呼唤仿佛惊醒了白离，他像是被踩了尾巴的猫，浑身一激灵，一把抓住旁边同样面无人色的苏清月，连滚带爬地，头也不回地消失在了密林深处，那姿态比逃命还狼狈。随着他们的消失，墨渊身上那股滔天的威压也缓缓散去，他庞大的身躯以惊人的速度缩小，金色的瞳孔再次变回深邃的墨黑。光芒散尽，他又变回了那只看起来有些瘦弱，甚至带着几分病气的黑狼。他踉跄了一下，似乎刚才的爆发对他消耗巨大，最后还是用头轻轻蹭了蹭我的腿，才勉强站稳。我蹲下身，抚摸着他温热的皮毛，压下心中的惊涛骇浪，开门见山地问他为什么那么怕你。墨渊沉默了片刻，终于第一次用灵识与我交流，声音带着一丝疲惫，却异常清晰。我名墨渊，来自毕氏的狼族王脉，我身上的是仇家设下的血脉封印。狼族王脉4个字像一道惊雷在我脑中炸响，我瞬间明白了，一切都说得通了。我前世痴迷于研究各种上古典籍，曾在一本早已被列为禁书的兽族野史中看到过零星记载，传说在远古时代，玉兽一族尚未崛起之前，统御万妖的正是拥有金色树瞳的狼族帝君，而高傲的九尾天狐一族曾是王脉座下最忠诚的仆从与卫队。后来
王脉不知何故隐退，狐族才得以崛起，自立门户。白离怕的不是墨渊的力量，而是他的身份，是刻在他们血脉里，传承了千百年的，来自救主的绝对压制。我看着地上赤血魔猿的尸体，又看了看身旁虚弱的墨渊，一个大胆至极的计划在我心中迅速成型。苏清月、白离，你们想演一出英雄救美的戏码，结果玩脱了。很好，那我就帮你们把这出戏唱得更响亮一点。就在这时，林外传来了嘈杂的脚步声，显然是其他族人被刚才的动静吸引了过来。我站起身，整理了一下微乱的衣衫，脸上露出一丝恰到好处的惊魂未定与后怕。很快，一行人出现在谷口，为首的正是苏清月在长老会最大的靠山林坤大长老。他看到谷内的一片狼藉和那头巨大的魔猿尸体时，脸色骤变。他的目光扫过我，最后落在我脚边气息微弱的墨渊身上，眼神里充满了不解与审视。我没等他开口，便主动迎了上去，声音带着一丝颤抖，却又无比清晰地说道：大长老，您来得正好。我妹妹清月方才为了救我，被这赤血魔猿重伤，是白离拼死才将她带走求援的。您看这里多危险啊，幸好他们没事。我那番情真意切的话，让林坤大长老的脸色变得极其难看。他想质问，却找不到任何破绽。毕竟苏清月和白离确实是跑了，而我安然无恙地站在这里，脚边还有一头足以证明凶险程度的魔猿尸体。他只能憋着一口气，冷哼一声，带着人草草处理了现场，便急匆匆地赶回了宗祠。我猜他得赶紧去和我那好妹妹统一说辞。果不其然，半个时辰后，我被叫到了议事大厅。我到的时候，苏清月正梨花带雨地跪在地上，身边是脸色苍白的白离。他一边哭，一边向高座之上的父亲苏振山说着狩猎场中的惊险。他的版本里是我执意要去山谷深处，他好心跟随，却遭遇魔猿。为了保护我，他的灵兽白离拼尽全力才打开一条通路，他自己也受了内伤，这才不得不先行离开求援。颠倒黑白，说得情真意切。林坤大长老在一旁附和：族长，清月丫头一片好心，却险些丧命。而云溪，他选择的契约兽在此次危机中毫无作用，实在令人担忧啊。所有长老的目光都聚焦在我身上，充满了质疑与失望。他们觉得我不仅薄情寡义，还毫无实力，是个彻头彻尾的废物。父亲苏振山的目光如鹰隼般锐利，他盯着我，沉声问道：云溪，你有什么要说的？我迎着他的视线，平静地摇了摇头，没什么好说的。解释？没有必要。我的平静似乎激怒了他们。林坤大长老正要发作，苏振山却抬了抬手，制止了他。既然大家对继承人选有如此大的争议，他的声音在大厅中回响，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，那就按族规，即刻开启族长试炼。谁能胜出，谁就是下一任族长。实力是证明一切的唯一标准。此言一出，苏清月垂下的眼眸中闪过一丝狂喜，而林坤更是露出了胜券在握的笑容。在他们看来，没了白离的我，参加试炼不过是自取其辱。3日后，族长试炼正式开始。试炼场上人山人海，所有族人都来观礼。那些投向我的目光，怜悯者有之，嘲讽者有之，幸灾乐祸者更是不在少数。没了九尾狐，他拿什么试炼？靠那只半死不活的病狼吗？嘘，小声点，好歹是大小姐，给他留点面子。什么大小姐？我看苏家要换天了。苏清月站在我的不远处，享受着众人的追捧。她换上了一身素雅的白裙，脸色依旧带着几分病弱的苍白，看起来楚楚可怜，愈发激起了人们的同情与支持。她朝我投来一个悲悯的眼神，仿佛在说：姐姐，你现在认输还来得及。我视若无睹。很快，林坤大长老走上高台，朗声宣布了第一关的试炼内容。第一关，灵兽共鸣。他指向场地中央，那里摆放着一盆枯槁的植物，枝干焦黑，叶片蜷缩，没有一丝生气。此乃上古灵植空谷幽兰，其兴衰与灵气共振。100年来，它已濒临枯死，从未复苏。今日，谁能以契约兽的灵力与之共鸣，
让它重现生机，哪怕只是生出一片新叶，便算通过此关。话音落下，全场哗然。这根本就是为苏清月和白离量身定做的题目。狐族灵力自带生机，最擅长滋养万物。果不其然，在众人期待的目光中，苏清月第一个上前。她与白离配合默契，柔和的白色妖力源源不断地输送进那株枯兰之中。片刻后，在一片惊呼声中，那焦黑的枝干上，竟真的颤颤巍巍地冒出了一片指甲盖大小的嫩芽。虽然仅仅如此，也足以让灵坤大长老抚掌大笑。好，清月与白离心意相通，灵力精纯，实乃我族之幸。赞誉声此起彼伏。苏清月带着胜利者的微笑退下，目光轻蔑地扫过我，仿佛在看一个笑话。然后轮到我了。我带着依旧气息微弱的墨渊，走到了那株枯兰面前。周围的议论声更大了，甚至带上了毫不掩饰的嗤笑。我没理会任何人，只是伸出手，轻轻地按在了那枯槁的枝干上。随即，我闭上了眼睛，通过契约，向墨渊传达了一个简单的念头：该我们了。下一秒，一股与白离那柔和妖力截然不同的力量，一股古老、浩瀚，仿佛来自天地初开时的王者气息，通过我们的契约，顺着我的手臂，无声无息地涌入了那株濒死的灵植。时间仿佛在这一刻静止了。在全场数千道目光的注视下，那株百年枯兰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从焦黑转为翠绿，蜷缩的叶片舒展开来，枯萎的枝干重新挺立。紧接着，一个花苞以不可思议的速度从枝头顶端冒出，长大，绽放。一朵闪烁着淡淡金色光晕的兰花，在所有人惊骇的目光中傲然盛开。整个试炼场死一般的寂静。灵坤大长老脸上的得意笑容彻底僵住，苏清月不可置信地瞪大了双眼，就连一直稳坐高台的父亲也猛地从座位上站了起来。全场死寂。那朵沐浴在金光中的兰花像一个无声的耳光，狠狠地抽在了每一个曾经嘲笑我的人脸上。灵坤大长老的嘴巴张了又合，合了又张，那张老脸从僵硬的白色涨成了猪肝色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苏清月更是死死地盯着那朵兰花，眼中的嫉妒与怨毒几乎要化为实质。她精心营造的楚楚可怜的形象再也维持不住，面容因为极致的扭曲而显得有些狰狞。不可能，这绝不可能，她喃喃自语，声音尖利得像指甲划过铁皮，那只是一头废狼。怎么可能？最高台上，父亲苏振山眼中的震惊缓缓褪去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我从未见过的混杂着审视与炙热的复杂光芒。他深深地看了一眼我身边的墨渊，随即宣布：第一关，苏云熙胜。他的声音清晰地传遍了整个试炼场。这句话像是一道惊雷，彻底炸醒了失神的众人。我赢了！我，苏云熙，带着一只被所有人认为是废物的黑狼，以一种碾压的姿态，赢了被誉为天作之合的苏清月和白离。我平静地收回手，准备带着墨渊退下。就在这时，一声凄厉的嘶吼划破了长空。够了！是白离。他猛地推开身边的苏清月，一双赤红的眼睛死死地瞪着他，那眼神里不再有半分往日的温柔，只剩下无尽的悔恨与疯狂。都是你，都是你这个毒妇！他指着苏清月，声音都在颤抖。如果不是你，我怎么会离开云溪？如果不是你，今天站在他身边，让他绽放万丈光芒的人，应该是我。苏清月被他吼得一个踉跄，脸色瞬间煞白。白离哥哥，你说什么？我说什么？白离惨笑一声，笑声里满是绝望。他猛地看向我，眼神痛苦的仿佛正在被千刀万剐。云溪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他突然抬起手，狠狠一掌拍在自己的胸口。噗！一口鲜血喷涌而出，但他毫不在意。他双手在胸前飞快地结出一个诡异的法印，口中念着古老而晦涩的咒文。白离，你疯了！你要做什么？灵坤大长老惊骇地吼道。强行撕毁血气，他不要命了吗？快阻止他！场面瞬间大乱。然而一切都太晚了。一道刺目的红光从白离和苏清月之间猛然炸开，
仿佛有一条无形的纽带被硬生生扯断。啊！苏清月发出一声撕心裂肺的惨叫，整个人如断线的风筝般倒飞出去，重重地摔在地上，口鼻之中鲜血狂涌，气息瞬间萎靡下去。契约反噬，白离自己也不好过，他脸色惨白如纸，身体摇摇欲坠，但他却像感觉不到痛苦一般，用尽全身力气，一步一步地向我挪来。云溪，他伸出手，想要抓住我的衣袖，眼中流下2行血泪，不是我的错，真的不是我的错。他踉跄地跪倒在我的面前，声音嘶哑而绝望。是他，是苏清月。他在我们节气大典之前就偷偷对我下了同心咒。同心咒3个字一出，连高台上的父亲都变了脸色。那种邪咒能潜移默化地操控人的心神，扭曲人的爱憎。我不是真的想背叛你，是他控制了我，是他让我误以为自己爱上了他，是他让我亲手斩断了我们的一切。他死死地抓住我的裙角，像是抓住最后一根救命稻草，整个人都在发抖。刚才你让灵芝复苏，那股力量冲破了咒术的禁制，我才清醒过来。云溪，你信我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整个试炼场一片哗然，所有人都被这惊天的反转震得说不出话来。白离浑身是血地跪在我的脚下，用尽最后的力气，仰头看着我，眼中满是祈求。云溪，求你再信我一次。白离的血泪一滴滴砸在我身前的青石板上，溅开小小的绝望的雪花。同心咒，原来这就是他前世背叛我的真相，一个听上去能让他所有行为都变得情有可原的理由。周围的窃窃私语声逐渐响起，同情、恍然、鄙夷，无数道目光汇集在我身上，仿佛在等待一场痛哭流涕的世纪大和解。苏清月躺在不远处，气息奄奄，怨毒的眼神却死死地锁着我，像是在看我如何捡起他丢掉的垃圾。我的心平静得像一潭死水，我甚至没有去看白离那张布满血污与悔恨的脸，只是轻轻抬脚，将他死死抓着的裙角抽了出来。白离，我开口，声音不大，却清晰地压过了所有的嘈杂。他猛地抬头，赤红的眼中爆发出希冀的光芒，仿佛溺水之人抓住了浮木。说完了吗？我问。他脸上的光瞬间凝固。同心咒也好，真心实意也罢，我看着他，一字一句说得无比清晰，对我来说有区别吗？云溪，他难以置信地看着我，嘴唇都在颤抖。被咒术控制不是你的本意，所以前世我被你亲手推入万丈深渊，被凶兽撕碎神魂，就都该一笔勾销。我的声音依旧平淡，却让他脸上的血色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退尽。我只知道，我的死是真实发生过的，那种被最信任之人背叛，被整个世界抛弃的痛苦，也是真实发生过的。无论你有什么理由，伤害已经铸成，覆水难收。我不再看他，因为我已经不想再从他脸上看到任何表情。那些曾经能牵动我心绪的喜怒哀乐，如今看来只觉得讽刺。我转身走向从始至终都安静地站在我身后的墨渊，他沉默地看着我，那双漆黑的眸子里没有同情，没有怜悯，只有一如既往的专注，仿佛这满场的闹剧都与他无关，他的世界里只有我。我走到他身边，与他并肩而立，然后才回头，最后一次看向跪在地上的白离。白离，你看清楚，我的道心早在烈火中焚烧殆尽，又在灰烬里重塑过了。他现在很坚固，也很狭隘，只容得下一个人。我顿了顿，迎着他彻底绝望的目光，清晰地宣告，而那个人只会是墨渊。不！白离发出一声凄厉到不似人声的嘶吼，像是被我这句话抽走了最后一丝精气神，整个人瘫软在地，彻底失去了意识。林坤大长老脸色铁青，想说什么，却看着人事不省的白离和被契约反噬重创的苏清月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他最大的2枚棋子，在今天被我亲手废掉了。整个试炼场再次陷入一片死寂。就在这片凝固的空气中，高台上传来父亲苏振山威严而沉稳的声音，打破了僵局。闹剧到此为止。他的目光扫过全场，最后落在我身上，那眼神深邃难辨，
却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赞许。族长试炼继续。族长试炼的最终章是继任大典。我站在祭天高台之上，父亲苏振山亲自为我戴上象征少主身份的玉冠。台下是苏氏全族的族人，他们的目光各异，有敬畏，有好奇，也有毫不掩饰的嫉妒与敌意。苏清月也在，她脸色苍白，被侍女搀扶着，站在大长老林坤的身后。他换上了一副楚楚可怜的模样，仿佛之前那个撕毁契约、恶毒算计的人不是他。而白离，我没看到他，或许他已经没有脸面再出现在这里。吉时已到，司仪高声唱诺。父亲退后一步，威严的目光扫过全场，正要宣布我成为御寿苏氏唯一的继承人。且慢！一声苍老而有力的断喝打断了仪式的进程。大长老林坤拄着龙头拐杖，一步步从人群中走出，他身后跟着几位同样持保守意见的长老。我眼皮都没抬一下，该来的总会来。族长，林坤对着我父亲一拱手，随即拐杖重重地顿在地上，指向我：此女心性凉薄，手段狠毒，为一己私欲，逼散百里与清月之气，致使我族痛失强大助力，更令清月身受重创。如此品行，何以堪当族长重任？他身后的长老立刻附和：大长老所言极是。苏云熙德不配位，请族长废黜其继承之位，另择贤能。苏清月适时地发出一声压抑的呜咽，身体摇摇欲坠，引来无数同情的目光。好一出颠倒黑白的戏码。父亲的脸色沉了下来，但没有立刻发作，只是看向我，似乎在等我的回应。我终于抬眼，目光平静地迎上林坤那张布满正义怒火的脸。大长老说我手段狠毒。我轻轻一笑，声音不大，却清晰地传遍了整个祭天台。比起某些人，我这点手段恐怕还上不了台面。我的视线越过他，落在了他身后那个柔弱无依的苏清月身上。比如在族中狩猎时暗中设下杀局，引来失控的凶兽，意图置我于死地，这种手段才叫狠毒吧。此言一出，全场哗然。苏清月脸色巨变，尖声叫道：姐姐，你怎么能凭空污蔑我？我什么时候做过这种事？林坤也立刻怒斥，一派胡言。苏云熙，你拿不出证据，便是血口喷人，此乃诬告同族的大罪。证据？我嘴角的笑意更冷了。我当然有。我没有再看他们，而是转向身边一直沉默不语的墨渊。他自始至终都像一座黑色的山，沉稳地立在我身后，仿佛天塌下来，他也能为我撑住。墨渊，我轻声说，让他们看看什么叫真正的力量。墨渊没有说话，只是向前踏出了一步。就这一步，一股难以言喻的，仿佛来自亘古洪荒的恐怖威压，瞬间以他为中心，轰然席卷了整个祭天台。那不是单纯的灵力或妖力，而是一种源自血脉深处的、绝对的、不容置喙的君王威仪。扑通，扑通，扑通！台下修为稍弱的族人双腿一软，直接跪倒在地，就连那些站着的也全都脸色煞白，浑身颤抖，仿佛被一座无形的大山死死压住，连呼吸都变得困难。首当其冲的便是叫嚣的最凶的大长老林坤，他脸上的愤怒与不屑瞬间凝固，取而代之的是极致的骇然与恐惧。他手中的龙头拐杖哐当一声掉在地上，双膝不受控制的弯曲，重重地跪了下去，将青石板都砸出了裂纹。他身后的几位长老和苏清月更是瘫软如泥，连一丝反抗的念头都生不出来。整个世界瞬间死寂，只剩下风声和我平静的呼吸声。我居高临下地看着跪在脚下的林坤，看着他那张因恐惧而扭曲的脸，缓缓开口：现在我们来谈谈，谁才是真正的罪人。全场死寂，只有墨渊身上那股无形的威压，如水银泻地，渗透进每个人的骨髓。我没理会跪在地上的大长老，径直走向陡如筛糠的苏清月。污蔑！证据！我从袖中取出一枚暗红色的晶石，托在掌心。这是从那头失控凶兽的头颅里取出的怨念核心。被强行催发狂性的凶兽，
死后会将最后的指令者影像烙印其中。要不要我当着全族人的面将里面的画面展示出来？苏清月的脸唰的一下变得惨白，毫无血色。她嘴唇哆嗦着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，那双曾经顾盼生辉的眼睛里只剩下灭顶的绝望。不用她回答，所有人都看懂了。如果不是心虚，何至于此？你，大长老林坤挣扎着抬头，想说什么，却在对上墨渊那双冰冷金瞳的瞬间，把所有话都咽了回去。在绝对的血脉压制面前，任何权谋和辩驳都显得苍白可笑。我收起晶石，转身面向高台之上的父亲，微微躬身：“父亲，是非曲直，想必你已明了。”父亲苏振山的脸色平静得可怕，他缓缓走下台阶，每一步都像是踩在所有人的心上。他没有看我，也没有看跪倒一片的长老，而是走到了苏清月的面前。“我苏家待你不薄吧？”他的声音不带一丝温度。苏清月浑身一颤，终于崩溃，涕泪横流的磕头：“父亲，我错了，是白离，都是白离逼我的。他说只要除掉姐姐，他就会一心一意地帮我。我只是一时糊涂啊。”到了这种时候，他还在试图把脏水泼到别人身上，可笑！角落里的人群中传来一声压抑的、绝望的嘶吼。我用眼角余光瞥见，白离正被人死死按住，他面如死灰，看着苏清月，眼中是无尽的悔恨与憎恶。他大概没想到，自己倾心相待的良人，转眼就能将他出卖得如此彻底。他成了全族最大的笑话。父亲苏振山闭了闭眼，在睁开时已是彻骨的冰寒。白狐没有回答，低头专心帮养妹治疗擦伤。在2名执法弟子上前：“苏清月谋害少主，背叛家族，罪无可恕。”父亲的声音如律法般冰冷：“即刻起，废去其全部修为，剔除族谱，逐出苏家，永世不得踏入我族领地半步。”“不，父亲，不要！”苏清月发出凄厉的尖叫，但执法弟子没有丝毫犹豫，一左一右架起他，灵力涌动，直接废掉了他的气海。他惨叫一声，瞬间像一滩烂泥般瘫软下去，被拖死狗一样脱离了祭天台。随后，父亲的目光转向了林坤等几位长老。大长老林坤罔顾事实，诬陷少主，动摇族心，即日起即去大长老之职，入禁闭衙司过10年。其余附逆者各去长老之位，降为执事，戴罪立功。一番雷霆处置，干脆利落，无人敢有异议。尘埃落定，父亲走回高台，亲自将那顶象征族长权力的玉冠稳稳地戴在了我的头上。自今日起，苏云溪便是我预授苏氏新一任族长。他的声音传遍四方，台下所有族人，无论之前是何心思，此刻都齐刷刷地跪了下去，山呼海啸，恭迎新族长。我站在高台之上，身边是收敛了气息，重新恢复沉默模样的墨渊。阳光照在身上，却不及他带给我的1/1000安稳。我抬起手，声音传遍全场：从今天起，我族与狼族王脉缔结平等盟约，守望互助，共掌未来。凡我族人，须摒弃旧念，以实力为尊，以忠诚为本。苏家的未来，在我们自己手中。族人们的眼中燃起了新的火焰。典礼结束，人群散去，高台上只剩下我和墨渊。他静静地看着我，那双金色的眼眸里仿佛有星河流转。恭喜你，苏族长，他低声说道。我转头看他，笑了笑，也恭喜你，终于可以正大光明地站在这里，狼族未来的王。我们相视一笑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前世的仇怨，今生的纠葛，在这一刻似乎都画上了一个句号。然而墨渊却忽然收敛了笑意，神色变得有些凝重。他望向远方，那是狼族圣山的方向，轻声对我说：“苏云溪，这只是开始，我们真正的敌人可比苏清月和白离之流要可怕得多。”全文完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